真有意思。这池子空空荡荡的，什么也没有。可小鱼在河里湖里，那儿还有水草，有沙石，有山和山洞，小鱼可以一边游泳一边爬山钻山洞，那多开心啊。可这是游泳池，不是湖泊，不是江河，更不是大海啊。可我们能不能把它造得像海像河像湖呢？那样我们玩的才有劲呢。说下去啊。我们还有，接着说呀，我们还要造波浪，还有大滑梯，还有弯来弯去的河道那样的话，就像是一个水上大世界。哎呦，我的幻想家，哈哈，你真是太棒了，想的真妙。这儿是造波池。这儿是个五彩喷水池。这儿是不是开船的？船顺着浪滑下来可带劲了。太好了，这个设想太棒了。从明天起，我们游泳池将关门重新建造，我一定要把它建成一个水上世界。等到开业那一天，我一定要请你们来。好吧。大头儿子，我告诉你一个好消息。大头儿子，大头儿子，他上哪儿去了？来了来了。小头爸爸，我已经看见了那个。你先别说，让我告诉你一个好消息啊。不，你也慢点说。我看到水上世界的造波池了。我也看见水上世界的大滑梯了。谁呀？我来开门。您的信啊。大头儿子，小头爸爸，你们快来看，我收到了一封信。让我先看看。让我先看看吗？我先看看，还是我来拿着，你们一起看。来，特邀请你们全家参加今晚水上世界的开幕。我们的游泳衣都准备好了吗？放心吧，待会儿啊，保证让你成为水上世界中最快乐的一条鱼。哈哈，我是水上世界最快乐的大头鱼，他是最快乐的小头鱼。那我呢？你是最快乐的鱼妈妈。